从古至今，小三都不受人待见，甚至还有可能受到别人的唾骂。但在如今的社会里，小三有时候也很是嚣张。小三和老公把原配气走的故事你可能听了许多，但是老公联合原配把小三送进监狱的故事你听过吗？郭台铭就是这么一个人。据说他曾经联合自己的妻子林淑如将小三陈从美关进了监狱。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是怎么回事吧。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娱乐新鲜事，我是小星，每天为您分享最新最爆最好看的娱乐资讯。喜欢的话记得订阅、点赞、分享，小星在这里等你哦。林淑如与郭台铭的婚姻是典型的富家女下嫁穷小子。林淑如的父亲林百鑫是著名的汕头企业家，早年间靠经营制作成衣厂发家，事业发展到非洲、欧洲以及美国等绝大部分国家和地区，还一度投资地产行业，甚至当年还超过李嘉诚，成为香港最知名富豪之一。林百鑫一生有四房太太，二房太太余宝珠最受林百鑫宠爱，还是林百鑫事业的好帮手。他在林百鑫离世后分得最多家产，而林淑如就是二房余宝珠的女儿。按道理说，生在这样一个家庭，林淑如就算不嫁给大富大贵之家，也不能便宜了当时的穷小子郭台铭。但偏偏就是这么不巧，两人还真成一对。1966年，16岁的郭台铭进了一个专科学校读书，因为家里穷，所以要自己打工赚学费。于是郭台铭到橡胶厂、制药厂等地方打工，勤工俭学，认真打拼。但这么一段普通的打工生活，正好让郭台铭遇到了千金小姐林淑如。当年林淑如就读于台北医学院，来到药厂实习时，遇到了打工的郭台铭。郭台铭虽然穷，但追富家女显然有一套自己的心得。林淑如当年虽然家境富裕，但却缺少家庭关爱，因此特别容易被小细节打动。郭台铭在追求林淑如期间，每天骑单车送她回家，在看电影时为她擦泪，体贴入微，让林淑如很感动。但两人无论从学历到身家，没有一方面是匹配的，自然林家父母强烈反对。偏偏林淑如就认定了郭台铭，不顾反对嫁给了他。而当时郭台铭为了证明自己，也积极筹备创业。但郭台铭先是与朋友成立红海塑料公司，但刚创业没经验，没多久就赔了个精光。郭台铭不服输，想继续往下做，林淑如也只好在那段时间跟着郭台铭节衣缩食。据说那段时间穷到给孩子都买不起奶粉，只能让孩子凑合喝米汤。看着郭台铭实在撑不下去，林淑如找到自己的母亲，借来70万给郭台铭维持资金周转。好在当时电视机兴起，郭台铭开始做电视旋钮，凭着这一个小零件，郭台铭找到了发家之道，公司开始赚钱，不再需要帮助。林淑如放下心来，带着孩子去美国读书，就此与郭台铭分隔两地。郭台铭当时做模具厂起家后，接着开始投入电脑领域，变得越来越忙碌。林淑如与郭台铭分开后，郭台铭在台湾这边就是一个人生活，结果在工作时遇到了漂亮的陈从美。当年陈从美刚大学毕业，而郭台铭已经38岁，虽然年龄差距挺大，但郭台铭当时也算成功人士，身边也看不到妻子的踪迹。陈从美就以为郭台铭是黄金单身汉，于是主动示好。郭台铭也半推半就，不主动也不拒绝，两人顺势开始交往。甚至当时郭台铭的红海公司准备上市，都是陈从美主动帮忙。可惜他们好了几年后，远在美国的正室林淑如知道了，郭台铭就想收心回归家庭，但陈从美付出了4-5年青春，自然不肯罢休。而林淑如这边虽然知道丈夫背叛，但也不愿意离婚，于是跟着郭台铭一同商量对策。陈从美看夫妻两人齐心协力没办法上位，于是提出500万分手费，郭台铭这边不同意，还价到300万。陈从美看到这个价格不乐意，于是开始写信威胁郭台铭，还在信中说郭台铭喜欢多人运动，声称郭台铭想勾引他的好友，并在信中附上郭台铭的不雅照片，说自己不会像以前一样任他摆布。陈从美还威胁郭台铭说，如果不信守承诺，将会把这些照片和两人的录影带公布给郭台铭的邻居、员工还有记者媒体，让大众知道他的真面目。郭台铭自知安抚不了陈从美，就让林淑如出面与陈从美面谈，但谈判期间两人互不相让，谈判失败，于是夫妻两人到警局控告陈从美利用不雅视频敲诈。陈从美当然不肯罢休，两方对簿公堂，走了法律途径，
当时在审讯途中，郭台铭的律师将陈从美的四封恐吓信交给法官，最终证实第一封的确是陈从美所写，但其他三封含有照片及录影带的包裹，没办法证实是陈从美写的，但这一封已经足够定罪。于是1994年，陈从美以恐吓取财罪被判入狱，后续陈从美刑满出狱至今未嫁，而当年在判决中出现的证据也在后来被曝光，信件内容被媒体公示出来，但照片、录影带等证据郭台铭生怕会公开，甚至走法律途径从自己当年的律师手中拿回了那些录影带和照片。而林淑如帮郭台铭处理了这件事，据郭台铭的律师说，林淑如从来没有指责过郭台铭，两人就好像没有嫌隙一样，郭台铭对丑闻也毫不在意，甚至对记者说，哪个男人不逢场作戏。当时这件桃色纠纷曝光后引起了社会的极大关注，郭台铭还因说出哪个男人没有逢场作戏引起妇女界的抗议，而陈从美则仿佛人间蒸发一般行踪成谜。据媒体报道，事后他们找到陈从美，此前他几乎断绝对外的联络，独自住在台北市亲戚家。陈从美对于媒体将他与郭台铭的过去摊在媒体及大众前，既惊讶又错愕。那几天来他都盯着电视的报道，他也透过社交网向挚友诉苦说，这样子叫我以后如何做人。稍后看到郭台铭站出来，而且还说他是在紫禁城酒店上班，这句话让他崩溃了，躲在家中泣不成声。他本想把自己在太平洋证券任职的离职证明书简单写成声明稿传真给各媒体澄清，之后一走了之，远走他乡，避开风暴。但看到电视一再播放郭台铭的话，关于他的父母、过去的同事、他曾待过的地方，他决定站出来向记者全盘说出真相。当时的陈从美戴着一副胶框眼镜，一身牛仔裤装的家居打扮十分朴实，让人根本无法想象她竟是与郭台铭有段婚外情的女主角。当记者一问起陈从美看到郭台铭在媒体谈她时心情如何，陈从美双眼泛红，哽咽地说，我以前做错事，受到了折磨，也得到报应，现在靠自己能力生活，平安就是福。说着说着她眼泪掉下来，对媒体泣诉说，十几年来我一直很想问郭先生一句话，却始终都没有机会问他，他这么对待我、设计我，难道没有愧疚吗？陈从美说，这么多年来只要看到关于郭台铭的任何消息，我的心就会很痛很酸，我要的是感情，我知道他有真心爱过我，我才会投入的，当时的我是爱他的，现在我也不会恨他，我只会祝福他，但也请他不要再伤害我了。当年事情发生后，陈从美整个人性情大变，开始不与朋友联络，个性越来越孤僻，还会失眠，长达2年多都要看门诊治疗忧郁症。而这起事件发生时，郭台铭创立的富士康集团正在以蓬勃之势扩张，郭台铭也一天比一天有钱。2000年之后，郭台铭成了台湾最大民营企业拥有者，也成了台湾数一数二的富豪。为感谢林淑如的默默付出，郭台铭还买下豪宅古堡送给林淑如。但林淑如并没有享受几年郭台铭的成功，在郭台铭成为台湾首富的第二天，林淑如就因为癌症去世，这个时间实在有点凑巧，刚当上首富夫人就与世长辞。本来郭台铭还非常伤心，甚至来了一出亲吻亡妻墓碑雕像的深情戏码，说在他心中妻子永远是第一。结果一年之后，郭台铭就手牵着刘嘉玲现身嫣然天使基金会，在媒体看来实在有点暧昧，两人还一同乘坐郭台铭的私人飞机，看起来在当时关系不简单。本来大家还以为刘嘉玲会抛弃梁朝伟选择郭台铭，结果又过了一年，郭台铭的身边就换成了新人林志玲，两人还在郭台铭公司年会上贴身热舞，当时二人的绯闻被媒体报道得沸沸扬扬。郭台铭丝毫不掩饰对林志玲的好感，甚至还公开承认过自己喜欢她，但林志玲显然对郭台铭兴趣不大，没多久就在郭台铭身边消失了。对于郭台铭一边悼念亡妻一边与美女互动的行为，实在是让人有点无语。而在妻子去世3年后，郭台铭就娶了小24岁的娇妻曾心莹，还为纪念第一任妻子给孩子取名郭小如。但这番操作有点让人看不懂了，一边说
说林淑如永远在心中第一，一边又美女作陪，立马娶了美貌小娇妻。不过好在郭台铭没有忘记林淑如，每年都会祭拜林淑如，也算是还在怀恋她吧。虽然常人的确有点难以理解郭台铭的想法，但还是祝福他们一家美满吧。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大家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们下期再见。